大家好，我是 David，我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的操作，包括我对那个交易的一点体会。在视频的最后部分呢，我会回答一下网友的问题，就是关于网友说，这系统好像也不是全自动的这个问题，我会回答一下。就是我们这个系统是全自动的，但是我们为什么要进行人工干预呢？我在视频的后半部分会解释这个问题。首先我说一下我今天的操作吧。然后昨天我跟大家做视频说的，我是在这个地方进的一个多仓，然后在这个地方呢，多仓关闭以后做的一个空单，然后这个空单过后，我昨天晚上，我是做了一个止损，设了一个止损，但是这个空因为它没有达到我的止损，所以说这个空单一直拿着的，一直拿着到现在到今天。晚盘我还是拿着，整个这一笔下来呢，嗯、这个地方在这儿是211个点，一共是211个点，这个利润还是很丰厚的，而且整个这个入单和做空它也是机器完成的，就是我们这个系统完成自动完成的，完成过后只是趋势走出来过后，我就把系统的那种自动交易关掉了，暂停了，用人工来判断，因为大趋势出来了嘛，就让利润奔腾起来，这是我自己的操作。然后呢，另外一个呢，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对股市的一点体会。大家知道，中国有个传统的说法叫做"大风起于清平之末"，嗯然后做股票稍微长一点的时间，都会听说过缠论。缠论有个说法叫做"小转大，小转大"，经常都说，但是到底什么意思呢？其实我到现在也没有搞清楚缠论它要表达的什么意思。但是我今天，通过我在写我这个自动交易系统的这个过程中，对各种指标的这种领会的过程中，我就发现了，实际上"大风起于清平之末"和缠论里面的小转大，在我看来，它是讲的是一个意思。什么意思？就是说，所有大的趋势，它实际上都是由最小级别的趋势引发的。你看大风，很大的风，10级台风，或者是龙卷风，它最开始都是起于清平之末，那个就是那个很小很小的气流了，它实际上是一个形容嘛，实际上就是很小的气流。那么对于那个股市来说，周线级别、年线级别、月线级别，或者说日线级别，或者说我们说的这个45分钟级别，它这个趋势的出现，这个大的趋势的出现，它实际上也是由最小级别的趋势的最小级别的上涨或者是下跌引发的。比如说，我们看这个45分钟级别，从8号到现在，它这个走的简直是太经典了。到什么经典到什么程度呢？这完全就像人那个下台阶一样，一个台阶一个台阶的往下来走，就特别经典的。但是它这个经典的趋势，它实际上却是由最小的1分钟级别的下跌引发的。当然1分钟级别的这个下跌我们没法操作了，因为太小了。那我们就操作5分钟。那么我们可以这样说了，实际上所有的上涨或者是下跌，它就都是由5分钟级别的上涨或者是下跌引发的。反过来也是这样的，反过来也可以这么说了，就是说所有大级别的变化都是由小级别变化造成的。那么呢，就是说我们这个系统，我当时设计这个系统的时候呢，我就想到一个问题，就是说，我没法去预测这个市场。当然，高手他是可以的了，高手我也不知道他们用什么手段能够预测的这么精准，点位都跟你说的很清楚，然后胜率还比较可以，那是高手，我是不行的，我没法预测，就算我自己通过各种指标画个图，我可能自己都不相信自己，所以说我也没法去严格的执行我自己的那种交易计划，或者说我写出的交易计划完全就是不可行的，长期来看它绝对是亏钱的，所以说我没有办法去判断，我没有办法去 timing 这个市场，所以说我想的办法是什么？也是我这个设计这个系统的最开始的思路，就是说
我在股市里面长期保持仓位，不管是多仓还是空仓，我长期保持仓位。如果这是一个震荡的市场，就是它小幅波动的市场，我这个系统它都能够赢钱，它都能够赚钱。然后呢，如果这个一旦它引发了大级别的趋势，比如说上涨，或是像这段时间的暴跌，OK，我这个系统也能够抓住它，不管是我系统去抓住它，还是我们人工进行干预，我都能抓住它，我就能够让利润奔腾起来。所以说，我觉得这就是我设计这个系统的呃思路，最精髓的思路。然后从实践证明呢，这个思路也是很正确的。这就是我跟大家分享的前面两个事情。第一个呢，就是讲一下我的操作，反正我的空单一直拿着，现在利润都已经1万多了，我还会继续拿下去的，除非它出现真正大的反转，我才会把这个空仓关掉的。我说实话，我做股市这么长时间，我第一次能够在趋势的开始就进去，还是借助这个系统的力量，在趋势开始就进去了。第二个呢，就是跟大家分享了一下我对这个交易的它的一个体会吧，就是实际上就是说我们从小处做，趋势出来之后我们就跟随趋势，这就是我对交易的一点感悟吧。最后一个呢，就是回答一下网友的问题，就是网友说到你这系统好像也不是全自动的，是的，我这个系统它是全自动的，但是呢，你也可以加入人工干预，为什么呢？因为交易就是为了赚钱嘛，你人工干预能够让你的利润得到更多，那你肯定要进行人工干预了，是不是？我这个系统，如果你不进行人工干预的话，我在第一个视频都讲过了，从2月20号到6月3号，在这个时间段之中，市场有上涨、有下跌、有震荡，这个系统的表现都是非常良好的。你可以直接不用管它，你只要保证你的网络通畅，你的电源通畅，然后你的账户通畅，就是三通，OK，你就可以。你也能够忍受这个系统有一些不合理的地方，不符合你想法的地方，比如说就像我上期视频说的，该进去的时候没进去，该出来的时候它不出来，然后然后是这样，但是长期来看它都是能够抹平的，因为做股票呢，其实跟做人一样，就是你需要沉下来。当你沉下来的时候，你把你的时间慢下来的时候，你会发现时间会使很多事情发生转变。你认为不可理喻的事情，你过一段时间看，也许它是非常合理的，或者说它的损失不是不能被接受的，就是那个损失是你可以接受的损失。这就是也是另外一点感悟了。那么我们就具体来说一下它有什么好处。我们现在来用数据说话吧。我在 TradeView 里面把这个回撤的数据全部下载下来了。TradeView 的 Premium 账户就可以下载这个回撤数据。对回撤数据我进行了一个排序啊，就按损失最大的排序。然后呢，盈利最多的一笔盈利是5800，然后最大的一笔亏损是3800。OK，大家看一下，如果我没有人工干预的话，最大盈利5800。但是呢，大家从昨天到今天2天的这个趋势出来之后，我人工干预了一下，我把那个它的自动交易那个关掉了我让那个空单一直拿到现在，我现在是1万多了已经远远超过我回测结果里面的最大收益了。而且从我的判断的话，它还不是最低点，还会往下走一部分。然后我们就把这个所有的这个超过1000块钱的这种损失全部拿出来，我每一个损失我都在 TradingView 上面的图表去看它到底是什么情况，什么问题造成的损失，我把所有的原因都列出来了，都列在这个地方。然后呢，这个绿色的部分就是说这些都不是问题。比如说这个 open 后暴跌，就是开仓后暴跌，这个问题已经我们已经解决了，在程序上面就已经处理了。昨天的视频我已经讲过这个事情了。反正现在是你只要暴跌，它马上抓住，然后就直接做空单，就像昨天我进的那张空单一样，拿到现在这个空单，它是这样的，所以这个不是问题。
另外的这些问题呢，就是说，其实就是在趋势过程中逆趋势而为，这种问题，比如说我这边列出来的这种所谓的所说的下跌或者是上涨，都是非常明显的长趋势啊。如果是短的那种小趋势，我就不会说的，全部都是特别明显的长趋势，至少都是在50个点以上的那种长趋势。这个没有办法，就是说，这个完全是那个就系统弱智啊，没办法，我这写出来的系统它就是有点弱智，它看不出来这种这种趋势，不是说看不出来，它能够分辨出来这种趋势，比如说它有指标的，比如说叫那个 Super Trade，它就可以分辨出趋势。但是如果我把这个 Super Trade 这个指标或者是其他的趋势指标加载到我这个系统里面去个后，表面上我们认为这个系统的利润率会提高，是不是？实际上它会造成了这个利润率的下降，而且下降的比较大，至少都是10个点以上的下降。所以说我就没办法，我就不能够去加这种趋势指标进去，只能说是用人工来判断。这些，这个非常明显的趋势，明显到什么程度呢？就像这种趋势，就像这种趋势，这个4个人都会知道的，这都不会在这里面来做。比如说这个下降的过程中，4个人都知道不应该在里面来做那个多的，这种也是4个人都知道的，他那个不应该在里面来做多的。然后这个弱智的系统呢，他就在这儿做了一个多，所以说我们就必须在趋势走出来之后，把这个系统暂停一下，让他回家休息。然后呢，我们看一下，如果我们进行了人工干预过后，会给我们增加多少利润？64800就65000吧。就是说，我们如果进行了人工干预，就可以避免65000块钱的损失。65000块钱的损失是相当于是多少？我们3万块钱的保证金，65000块钱的损失就是200%多的利润又出来了，是不是？然后呢，大家想过没有？它并不是一个单纯6万5000多的，因为你的损失减少了，你的利润还会增加。比如说，你在这个下跌的过程中，你没有买入，你不但不会有损失，你增加的利润基本上也是这么多。比如说这个地方你损失了1150块钱，那么你如果这个地方没有进行买入，那么你增加的利润基本上也是1150块钱。那么我们保守一点，就说这65800，我们给它打个5折吧，就65000吧，65000我们就打个5折，多增加3万块钱。就是说，当我们进行了人工干预过后，你会增加95000块钱的收益。大家记得我在第一个视频里面说到，从2月20号到6月3号，我们这个过程之中，我们是利润率是300%多，OK， 就是将近是3万块钱的保证金是挣了将近10万块钱，然后再增加95000块钱的利润会达到就是多少？就是你用3万块钱在2个月的时间内，你会挣到18万。那么你愿不愿意去人工干预呢？肯定是愿意的嘛，有钱谁不挣呢？是吧？肯定是愿意去人工干预的。而且我还告诉大家，在1000块钱的，我先不用说这个，我先把这儿说完哈。还有一些这个地方，盘后暴涨的，比如说就是那个我们做空过后它暴涨的，这个呢我可以用程序把它处理，但是我现在还没有时间去处理这个事情，这个没问题，程序可以处理掉。但是这些的就不太好处理了，因为它跟 TradeView 本身的那种运算逻辑有关系，不是它的 bug， 也不是我程序的 bug， 它就是它运算逻辑就会造成这样的损失，那没有办法。这个你看损失是多少？这块损失是2万多，这是基本上是没有无解的。OK， 这种情况我们就不用去考虑它，就认了，也不多，就2万块钱嘛。相对我们整体的利润来说，就是微不足道的。然后我们再说一个事情，就是我除了损失在1000块钱以上的我全部都看完了之外，我在损失在500块钱到1000块钱之间的，我看了一部分，我挑了10几个案例来，是10几个这种损失我去看了一下，但是我没有全部去看，因为太多了。我去看了一下，大部分情况全部都是这种情况，就是在趋势过程中逆趋势而行。
它没有乘风而起，而是跟那个它要逆风而行，所以说这个肯定是要被打的，所以说它就会赔钱。这种如果我们我说的这种趋势都是在盘中的啊，都是盘中的，因为你盘中才能处理嘛。如果是盘前或者盘后，那你没办法处理，那你就认了嘛，那种情况。然后这种情况呢，也不是说完全没有办法处理，我可以在程序里面给它做一个止损掉，就是比如说它那个趋势，比如说它亏到一定程度，我就直接把它止损掉。但是这种情况呢，就是什么呢？它只能是平仓，不能够反向做多或者是做空，因为那个晚上你没有去看盘的话比较危险。而且你不处理也没有问题了，因为你18万嘛，你这个利润率已经非常高了，你还用去考虑那么多干嘛呢？是吧？就不用去费那些心了。就是说，如果500到1000块钱的这种损失呢，里面有相当一部分都是因为这种原因造成的。如果我们把那个东西也处理完的话，就是这块的话，它的减少的损失它不止6.5万的，它会超过6.5万的。所以说整个系统，它如果我们加上人工干预的话，从2月20号到6月3号之间这个过程之中，我们回撤的这个过程之中，它的收益，OK，我觉得它会接近20万的，它会接近20万的收益，就是3万块钱会接近20万的收益。行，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加入人工干预的原因，因为我们交易就是为了赚取利润，有利润肯定要赚的，有办法能够极大的提高这种利润率，那肯定要去实施的。好的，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希望大家度过一个美好的周末，谢谢大家。